看过高层，看过别墅，但是这样拥有无敌视野景观的空中别墅，你绝对没有看过。来欣赏一下这样的视野景观，是不是你喜欢的呢？楼下蜿蜒起伏的山脉、湖景都可尽收眼底，还可以感受到阵阵的微风扑面，非常凉爽。在阳台上放上桌椅，在这里喝茶看书，欣赏楼下的珊瑚美景，真的是非常的惬意。这里就是位于林森惠阳高铁站旁的半山豪宅星河丹丁恩泉洋房，它依山而建，背靠7100亩的亚布林森林公园，周边珊瑚环绕，环境非常优美。这是一套182平的顶层空中复式，赠送顶层阁楼，上下3层，使用面积可高达350平米。它采用了独门独户的设计，出了电梯就是一个入户走廊，属于独家所想，带有一个转角的窗户，光照不错，可看山景。进来就是餐厅、客厅，餐客一体呢，做到南北通，两面采光，两面通风。餐厅北向带有飘窗，侧边连接厨房，餐厨一体。客厅朝南向有4.8米的开间，空间足的宽敞。南向带有一个2米宽的阳台，站在这呢，即可欣赏到楼下的珊瑚美景，真的非常不错。在客厅的侧边呢，还带有一个工位和一间房。这间房间面积高达17平米，空间宽敞，南向带有大的景观飘窗，光照不错，可做一个长辈间。在2楼就是休息区域，北向有2间房，南向有2间房，面积高达17平米，南向带有大的景观飘窗，可看珊瑚美景，空间宽敞，非常不错。在顶层就是赠送的一个阁楼，有90平米，人字形的屋顶，这里可做一个休闲区域，可做一个书房或者是一个健身房。外面还带有一个 L 字形的阳台，在阳台上放上盆栽植物，放上桌椅，喝茶看书，欣赏楼下的珊瑚景观，真的是非常的舒适。那么对于这样一套182平的顶层空中复式，你喜欢吗？点赞加关注，下期带你了解更多优质房源。喜欢就点个关注吧。